大家好，我是传统文化小蜜蜂。今天咱们就来说一下小小垃圾桶里边藏着大风水。在我们日常生活中垃圾桶必不可少。每个家庭都会在家中的不同区域放置垃圾桶，以便收集垃圾。可是，在风水学中垃圾桶属于污秽之物，不是随便放哪儿都可以的。要知道，垃圾桶的放置是有一定的风水讲究的。如果家里有这几个地方放置垃圾桶，则会导致你霉运连连，诸事不顺。第一，玄关。玄关是人们第一眼进门就会看到的地方，需要有良好通风，才能为家宅聚集财富，所以最好一直保持干净整洁状态。如果在此处摆放一个垃圾桶，这是非常不吉利的。垃圾桶带有污秽之气，会使得玄关处气息变得浑浊，导致财神爷过门而不入，并且还容易为家人招来煞气，使得家宅运势受损，家人疾病不断。第二个就是我们的床头。因为很多人都会在卧室床头旁边放一个垃圾桶，可以随手扔一些纸屑等小垃圾，从而让卧室的环境卫生更加整洁干净。但是要注意，床头是我们睡觉时头部所处的位置，而垃圾桶的污秽之气容易直接侵入人的面部，不仅味道难闻，也会让人产生强烈的压抑之感，从而导致人的睡眠质量下降，身体健康受损，财运也会每况愈下。第三个就是在客厅的中间。客厅是一家人其乐融融聚会招待亲友的地方，并且在风水学上也属于家中的聚宝盆，万万不可将垃圾桶摆放在客厅的正中间，否则就会破坏了客厅的风水气场，非常不利。长时间这样下去就会使得垃圾桶和散发出来的污秽气场变得强大，导致家宅内所产生的财气被吸收殆尽，从而对整个家庭的财运是起到非常不好的作用。最后一个就是门夹角处。有些人喜欢把垃圾桶放在大门夹角处，认为这样既不会碍眼，也不会造成人行不便。但其实这样放垃圾桶也是犯了风水大忌。大门是门神的位置，而门夹角处好比是门神的后背，若是将垃圾桶放置在此处，就会亵渎神灵，导致家宅被阴邪之物侵扰，运势低迷，财运下降。所以垃圾桶的摆放大有讲究，并不是随随便便都可以放的。好了，不知道这条有没有帮到大家呢？我是传统文化小蜜蜂，传承和传播传统文化，欢迎评论加关注。